这个是倒退档啊。哪个是刹车？这个是刹车。怎么开呀？你开机呀？这个我按了这个红的，也没见它动啊。怎么打开啊？没反应呢。这个没有离合器，这个很简单的，没有离合器。啊？下了干嘛？不用教我会，就是你告诉我怎么开就行了。你下来，你不下来我怎么教你？我男女授受不亲的，这真怕什么？我都不介意。你把这个捏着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开火的是吧？按这里。这儿啊？这个红的不用按啊？不用。这红是干嘛的？这个打火，按打火。这个。哦，知道了。可以了，这是好的吧？挂档啊。不用挂档啊。这倒一个大档，一个前进档啊。对啊，你挂呀，你这是前进的。对啊，我前去啊。过去啊！过关没有那么大的，所以说到达也这样。冲啊冲啊 ！Let's go！ 他把我，独哥哥帮我拉着的，你看。哎。这样到了，我感觉这样到了，然后他就往后倒了。你这个倒，这个倒档这么冲的？刹车只有这，对，他刹车只有这个刹车，这两边刹车。我说这倒档这么冲吗？是我打油门加猛了。哪里有油门？你看这不是油门。走吧。慢一点、啊。嗯。哦，油门慢慢的就可以了。没事，我开慢一点。油门拉到底，我天！我会开三轮车，这个跟三轮车差不多的。怎么熄火啊？关了是吧？关了就熄火。大伯，你得分开了。嗯。行了，快青春哥哥。过来买两个零食。你买呀？你买零食。嗯。我想进来买点零食。进 P 档。啊，
他一瞬间把袋子扔地上了。啊！一万个要袋子，昨天说这袋子一万多块。买了一万多块这个袋子，啊，这个，对，就是我这个带回来的。这个袋子是张鱼鱼饲料的，这个鱼饲料袋子，鱼饲料袋子，这个的有鱼呢，看不到。这个养鱼喂鱼吃的，喂鱼吃的。吃牛真能吃苦啊！啊，你知道？看过以前看过水牛，我看的长江的长江的漂摇，还没完，还没结束。长江，我一大伯娘一看到你接触的时候没有看到。看九头。他一代大伯同啊，大伯认识。怎么不认识啊？认识粉儿。肖哥让我买点零食。你买呀。师傅，你拿了，拿个全部袋子了。这个袋子不能装，这个袋子兜里有那个鱼饲料的，是不是？有味道。有味道。那时候你有味道，你搁那个袋子装，你要什么？我怎么觉得我们这塑料袋一上，这里面全都空了呢？没几个东西，这美银。阿姨有没有护发素啊？护发素。没有，我们没那个。乡下不买那个东西。乡下咱不卖那个东西。是你城市的以外。哎。农村人哪个要护发素啊？嗯。农村的人根本就不要不用那个。大伯好年轻啊！年轻什么？真年轻、啊！人家他妈七十多岁了还年轻呢、啊。你七十多啊？看着不像五十岁。哎呦，70，好年轻。72。你拿什么？我拿泡面。泡面有。泡面有，但是我们可以多拿一点。你拿，管你拿。我看着你拿。他你没来的时候，我就问了我的侄子，我说水牛这次来不来？他说来。那三个人比较熟悉嘛，一个三分糖。哦，一个糖糖。一个小善。糖糖以前来过是吗？糖糖漂游。他漂在长江。我们长江漂流嘛。长江漂流，肖哥你们一起漂啊？嗯，我们三个人。水牛是谁啊？大龙猫，猫哥。嗨。猫哥，这就是牛，水牛之外。龙哥好，猫哥是吗？猫哥好。我水牛，肖哥的员工，肖哥的员工。哦，他是肖哥的员工，肖哥是他老板。嗯。嗨，猫哥，你怎么来？你这个点在开播吗？他要拿东西，我看着他呢。猫，来个火箭。火箭又看你来了。你睡觉。好嘞。你没有学过以前开吗？我没学。以前没开过。没有。怎么这么大的胆子？不是，我在家开三轮车的，这跟三轮车差不多。大家。那我都会开这个。我在家天天看三轮车。我今天的任务就是来搬空和来录。看，就跟三轮车。啊，就给倒了。差不多。那兄弟，这把又完了你。我这手呀，干嘛这么烂？大伯溜出来，我不敢戴。这个，我还没搞稳。哎，兄弟，我想问你一句，你说这个老来了之后，大伯2988是什么意思？你告诉我，老不懂。2988。对啊。他们一老来的，这是大伯。是不是你好的意思？2988就是2988，大伯2988，2988咔咔就发，就是希望大伯发财的意思。啊、是这样。啊对。你自己装的，我自己装，你自己想要什么。2988咔咔就发，就是寓意好，大伯要发财的意思。那我怎么回答了？我回答回2988行不行啊？你说，人家说。说好好，人家说你说好好好就行了。我回答说好好好是吧？撒拉黑又一样啊，就是我真不客气。我天哪！他是爱丽丝。啊，他是爱丽丝。这次我才知道。爱丽丝。不能拍电视哦。那个蛮好吃的。我天！
还有人来吗？兄弟？啊？还有人来吗？应该还有吧，我不认识，嗯。有，但是我不认识。你就认识几个人呢？我就认识他们几个，然后工会的几个人。嗯。嗯，不知道，没吃过。我嘛力气还好哎。天，你们在哪位？啊？哪里去吧？我湖北黄冈的蕲春。你是黄冈的？哦，我蕲春的。哦，蕲春的。哎，蕲春。这个车子你掌控啊，这车子这里。好了吗？我想吃糖。糖你吃不吃啊？嗯，吃糖吗？嗯，打个糖，这个吗？嗯，我吃糖。我不敢干，关哥，吃个糖。不好，这个袋子，我跟你说，这个袋子，这个袋子大得很，你说。你装满。还要拿吗？你也是蕲春人呐，帅帅，捞出来的。他花一万多块钱去买。啊。这袋子可贵了，你看这个颜色就多了大街上嘛，绿色它不一，它不单单是一种颜色，对，绿色它还是一种文化，它不是一种颜色，它不是一个单纯的颜色。你去这儿掉，你看，我确实是，我确实是。怎么不完通？哎，绿色，我这个袋子可贵了，我跟你说。大哥，你要记一下吗？要不要记一下有多少东西？记一下，找个东西给你记一下。太好了，不玩了。跑着蕲春软木丝，我在看后也有。走吧。哎，不是，我说你要不要记账？你要不要去算一下里面有多少东西？不要算，我一看就晓得了。你看就知道多少东西，一看就知道卖多少。哎，对。还有没有菜？记什么？看不清。麻城不是黄，麻城是黄，麻城，哎，麻城是不是黄冈的？麻城不是黄冈的吧？黄冈是麻城市市了，麻城城市了。麻城城市了。九牛搬，我去吃糖。你还有一袋，还有一个袋子。吃糖的把牙齿搞坏了。喜欢吃糖，卡了，我够了，不要。拿烟嘛，我们装一袋烟。不要，我不要了。我们家有个好哥哥也是，哎，我们家有一个大哥也是蕲州的，我魔镜陈魔哥啊，我走马大哥，他也是我老乡蕲州的。大风车，哎，转不动了这个。这吃得完吗？这么多东西吃得完吗？他呢？你问他。差不多吧。吃不完带回去。可以。带回去吃。吃不完我给你打包带走。欢迎歪歪哥。你吃过一个包才对。好，那我们你拿。我不要。你不装啊？嗯。那我们就不要了吧，你大哥了吧？我早上拿过了。我早上拿。
放到下面。就够了，就够了，拿一袋就行了。不好意思，再拿了，因为你在我这装就没了。走了。走了，大伯过去了。好，你坐。放那里啊。红安也是黄冈，红砖钢针线嘛。郑汉儿呢？看马铃儿啊！你倒车都会了？对啊，我会倒车。大秋要全部开到底吗？不用打到底吧？你这要搞的这个杆子下面来了啊！开车要打到底吗？我看到车打到底了，打了几个杠，打到底了。他这后机有点大。等他先到，我等会儿到了他的车上。应该可以差不多吧，它这个弯径不是很大耶，有点难转，转不过去。就它这个弯径不大，大伯走了啊，你忙。走吧，那边走错了。对啊，啊，走错了，我的妈呀！这车换挡。秒回基地，动大动大，冲啊！起飞！它这刹车是什么刹的？叫这车不错吧，舒服得很，还有大灯。来了，他来了。
哎，这水不能喝，晒了喝的拉肚子。搞瓶水回去。不和 AD 干了 ，AD 干的太多了。林俊商哥哥好，给拿下来吧。好。资金回笼。放哪儿？放这儿，还是放哪儿？好的，你先放那儿啊。好吧。放那儿吧。这谁呀？这不是火箭吗？我的个乖乖，这不是大火箭子吗？这俩虾搁哪儿？看一下，跟我说。喂，开课，上课，上课。你报你在开课吗？我也想去亲一亲，范强搁这儿，我去听听课。范范，我去听听课。你看大年头，洗个手。你想买什么东西啊？对，牛头。搞牛了，白糖，没有啊，老板在上课，我想去听一下，我去一下了，我去上课去了。三哥，嗯，你等会儿帮我看一下，在哪？这个，帮我看一会儿吧，我去看一下。你学没事，不用管他。行，到了。那个签子有没有？还有。你的吗？我又把你吃了。哎呦，是的，封面爆炸了，要爆炸了，现在，嘿嘿。欢迎昆鹏哥，今天搞美食，兄弟们，晚上找个牛头吃一吃，还可以的，嗯。强哥，嗯，这转的那个，
这可以转吗？哦，就咱们这个转，就这样。向下呢？哦，向下。对，它这样，就这样，可以转，七九切换，就这样转都可以转。可以啊，这个现在，这个支架，嗯。今天哪个女嘉宾来啊？今天好像也有女嘉宾来，兄弟们，还有也有女嘉宾来。嗯，有女嘉宾来，也有女嘉宾回去。哎，这个东西就是，是吧？流水线，但是流水线，谁来呀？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一般都是跟于总在对接啊，那是今天有一个女孩子过来。今天什么节目？这么多女孩子在的话，是吧？随便一整点小活就是节目，是不是？嗯，随便这玩意整几个节目，是吧？等一下说不定那么，昨天没玩尽兴，等一下这玩意这边是吧？你看足球什么的，哇，也可以整一整，是不是？想个建议，放点巴豆。好巧茅坑呐、啊，好巧茅坑。那我不，那我史泰香大哥的那个地方又，是吧？哎呦，又走翘了，我是吧？是不是？强哥嘞，三点了呀，谁开播了呀？三点了，这个东西的话，拖拉机大哥不要慌，是不是？精彩就那么一瞬间。是吧？你说一天的话劲爆，那女孩子体能也跟不上啊，是不是？是吧？但是节目的话，是不是每次搞一场节目的话，顶多只能搞个个把两个小时，是不是？你像昨天的话，那个节目也是高强运动，是吧？高强度运动，那女孩子也受不了啊，是吧？白天没有 GDP， 开不开播都一样。对这个东西的话，还是靠直播间的粉丝，是吧？三分堂的话，昨天是开始拍的啥上面去了？这被封了我，吃个西瓜被封了我。真是服了那些，我服了超管了，我操，吃个西瓜都要被封，嗯，是吧？之前这个牛头的话，我学子看到学子嘛，我拍到爱丽丝了，我。爱丽丝是个危险人物啊，昨天上次他我们的话拍爱丽丝的话也是被扣分了，没被封，这次的话怎么能直接封，有点狠呢、啊、女人挺不容易的，她付出最多啊，也还是是吧，这心里面心疼的话，还不是到时候的话开播了，还不是是吧，心里面一起支持一波，是吧？支持一下是吧？三分堂今天走吗？今天应该不走吧，应该不走。这水牛也是的，哇！哎，这水牛的话，看，哎呦，这四星还没怎么动啊，兄弟们啊！是上不了镜的吗？金可以上啊，强哥成小鲜肉了，这女孩子手机的话是真的狠，我的这每天真的是无敌，你看我的，但是的话皱纹还是改变不了，是吧？嗯，我强哥20多岁小伙子，这美颜是太狠了，卧槽，年轻了20了，嗯。来了。在里面跟女孩子聊聊天呢，嗯，是吧？每天的话来了女孩子，是吧？让他们吃好睡好，是吧？玩得开心，
是吧？这是我们最大的宗旨，是不是？嗯。砍不过的话，都不急，兄弟们，是吧？长夜漫漫，每天的话都给兄弟们嗨的不好的，深更半夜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这美颜确实有点狠，我的几百斤美颜呢，我都有点，看到我都有点，哎呀，有点不适应，我确实有点狠。我二十八，看着年轻，一看我大强哥，瞬间的话都老了呀，我的，哎呀，这看着挺舒服的，我脸上光溜的，我的，董事长狂喜啊，青春又回来了，嗯，哎，真的是美颜，这个东西的话，真的是狠，我的，是吧？你搞得脸上光溜了，我的，你看挤得出水出来，我的，哎，哎呀，这个牛头的话处理还挺麻烦的，我的牛伟他哥你好，哎。想看零几年的00后，我的00后，我皮肤好了肘子怎么办，说的也是，这个美颜的话有没有磨皮的功能啊，把那个皱纹再磨一磨，我说这也不像啊，我你看这么年轻的人，这年轻小伙子怎么皱纹这么多啊，正杯了，拉一下，我的，哎呀，手工垃圾啊，你看到没有？哎呀，他说没有皱纹多好啊，我的。哎，没有几号来洪湖啊？这个到时候他线下的话都跟是吧？跟那肖哥说是吧？跟那肖哥说，嗯。让他们来劈牛头啊啊，闪电哥，让他们劈牛头，等一下他们弄啊。现在咱几个女孩子在里面再聊点事情，嗯，这个东西的话是吧，要跟女孩子在一起聊着是吧，强哥今天来几个么么哒啊，今天有么么哒来，兄弟们，强哥去北京搞个10000的套餐回来就好了啊，10000就能搞成现在这样吗？哇，那可以啊，有没有副作用，兄弟们？现在听新闻的话，有很多新闻的话呢，感染，你搞的这话是面目全非的感染了啊！欢迎我齐飞扬大哥，嗯，我操，这是谁呀？不认识了吗？啊，兄弟，不认识了。你是谁？嗯，哎，不看了，看的话伤心，我。去的话就不能。嗯，看着伤心，还是搞牛头，我拉手机了。哎呀。肖哥工会的吗？嗯，那全是肖哥工会的吗？哪个？那些小姐姐。几个？里面还有几个姐姐？那里面那些小姐姐，什么三分堂，他们都是肖哥工会的吗？那几个是，有一个那个昨天来的叫啥？水牛。
不是那个，最后来了一个。最后来那个叫达达子。哦，达达子。达子不是你们工会的。进去静音也可以啊，你看看着你，他们聊啥的？那我进去了，静音。牛头好吃吗？牛头可以啊，兄弟们。哎呀，处理一下，处理一下。开个美颜就连这个头都有点不孝，有点啥眉清目秀的是吧？不是那么夸张，兄弟们。然后水牛的话，还是颜值的话，这一块还是可以的，是吧？这不是开点美颜的话，更加的，是吧？衬托一下，是吧？牛头的话要卤好久啊，牛头的话两个多小时，快。那个牛头的话快两个多小时，牛头好吃，它没有什么油脂啊。咱们有大锅，他冲你笑，笑，我等一下就是让他下锅。牛角能做梳子，有没有兄弟要的？这牛角牛逼啊！这牛角，你看这头，这头牛角的话，从这里锯下来，我的这头，我的。牛逼的很，这头可以做几把梳子。做一个牛角杯呀、啊！以前这个，兄弟们以前知不知道这个牛角的话是搞来做什么的？跟你讲。从这里锯把它堵住，这里的话钻个孔，我的以前这个牛角的话就是那种猎人，以前猎人的话装火药特别牛逼，知道吧？它要防水又密封的好。以前猎人的话做的就用它来做那个装火药桶，我的特别牛逼。
牛角梳子，牛角梳子的话也可以啊，牛角梳子。但是我们不会做啊。有没有兄弟会做的？有兄弟会做的话，我进两个牛角给你，到时候我们是吧，一人一半，怎么样？牛头好吃是好吃，我看工艺太复杂了。这个牛头看一下，哎，你不看着谁把它再打理它，是不是？我操，跟他洗刷洗刷了 N 遍，我操。刚才洗刷了 N 遍，等下还要焯水，焯水再刮一下。在鼻孔里面给它抠一抠，我操！哎呀，牙膏刷一刷，我操，牛逼呀，兄弟！给它鼻孔里面掏一掏。洗一洗，抠一下鼻屎。哎呀，把它侧个身。给它刮的白白的，嗯。一会儿还要锯才能打开呀、啊，这个的好开，你看这个好开。就是吃搞起来麻烦一点，吃起来还是挺爽的。先把这边搞干净。
你要死不瞑目啊，哎呦，纸飞机大哥，这怎么可能死不瞑目呢？这享受。这个它洗得多干净呢。看那个。这个它洗得干干净净，多舒服啊，是不是？刷牙呀，有没有兄弟安排的？兄弟安排的话，整一个飞机跟他刷个两分钟。咱们把那个搞你们对这个牛头有什么想法没有？天哪，这是一只爱笑的牛。为什么我家这么多人？这个点儿。为我，就是不是为我准备的，我是为新来的小姐姐准备的。人多不好吗？欢迎小姐姐，欢迎新来的小姐姐吧。这牛被杀，大强哥接管了直播间。这个
到没地方去了。哦。So that's man。强哥，强哥。嗯。我把你叫，我把你们交给强哥看管一会儿，我去听一听肖哥开会好不好？丁哥，海上哥。丢了金鹰也是这样的，看着你金鹰也是这样的，你可以看看弹幕。他弹幕我就没法回复，我会很着急，你知道吗？在这里可以，这里面看我。太慢走了，你差不多最早就来我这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懂了，懂你们了。先是圆妹，你们在圆妹那待着。嗯，好的，那我们进去吧，进去吧，我进去了，进去了。然后有什么你们就弹幕，弹幕联系。
刷新。你早就来吉利了，我来吉利，我那个有事啊，我有事啊，我咱们聊聊天呢、啊，你妹妹聊聊天。又买了两个账目，买了两个。我第一次见到真的灵堂，好吓人啊！我感觉有点瘆得慌。我最开始以为是模型。吃的时候就很好吃。小刚，你看看有没有妹妹帮忙，行吧？前头说他一个人可以。反正牛角要聚起来，就是聚啊，聚一下。这是真牛啊！这是真的牛头，兄弟们，今天来往里面感受一下什么叫做硬菜。哇！这叫硬菜。我第一次见到真牛头。看到没有，各位兄弟，瘆得慌，真的是瘆得慌。嗯，瘆得慌，我的天！你眼睛闭着的。走得比较安详。这个有整个头骨啊。肖哥开播了，已经开了。肖哥已经开了，可以去肖哥直播间看了。我操，这能血完吗？好吧。相信他们。相信他们呢？这个怎么吃啊？这个怎么吃啊？你整个吃吗？一整个。对吧？你整个怎么吃啊？拿个刀子割着吃。有一整个。看看，我们今天。这差不多了吧？应该这样子，行吧？啊？这应该差不多了吧？这样。差不多了，嗯，这耳朵一清出来就可以了。你看我强哥牛不牛？牛逼，牛逼！他一个人就把牛头搞了一上，搞了一下午，把它搞成这样。妈呀，太牛了！你看到没？厉不厉害？搞了四个小时，搞这个牛头，12点钟开始搞的。嗯，12点开始搞的。还在烧牛。搞了3个半小时已经，天哪，有点狠啊！不容易啊！这脚上面遍体鳞伤的，看来这心疼。干活弄个板凳呢，嗯，我觉得让他们几个女孩子把房屋转起来，嗯，可以，好，强哥说了，您帮忙把房屋转起来，房屋，这行，房屋装起来，房屋装起来，然后把那个风扇，把每个房屋里面装个风扇，房屋，全部都把整个布关到这里来，搬进这里来，可以，各位动起手来。去拼东西啊，有什么要做的吗？去那儿拼东西吧。嗯。强哥有什么要做的吗？嗯，没有。这里暂时没有什么。哦，过去了。嗯。辛苦你。他们都下了。我嘞。就放这儿，我们看强哥。好吧，没人说话。我在这儿帮忙呀，我可不能拿着支架在这儿不做事吧，哥哥。加油！就两箱是，哎，就两箱是一个吧。又是崭新的一天，欢迎来到直播间的所有家人们和你们。你做事不方便给强哥聊天，哥，我刚刚是开会聊聊天，我才给强哥。强哥忙死了，还问我直播，没必要啊，不给人家添麻烦。两个房子，直接给它搭起来。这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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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个个坐，一个个坐。花米条开播了，开播了，各位请上人。房子只有十位左右，有妹妹来，有姐姐来。诸位大家慢慢研究，有专业指导，慢慢慢慢搞，慢慢搞。玩一个搞。在座的家人们，所有兄弟们到来，欢迎你们。今天又是新的一天，我将会给兄弟们说一下，今天的话我们不要搞太累了。昨天我看了一下他们的话，浑身遍体鳞伤，所以活动浑身全是吃一块死一块的。今天我们所有人搭建房屋做美食，今天我们有个牛头那个猪头，然后还有一些美食我们一起吃，因为迎接新的朋友需要磨合，知道吧？这些新来的妹妹的话都需要一天的时间去磨合，所以不能上来就直接上猛火上猛料，我们需要慢慢来，需要时间去磨合。今天还有一个从福建过来的一个妹妹也会过来，在路上晚上到，晚上到，晚上到。谢谢空城孤王的小画家，感谢空城孤王，谢谢您的支持，感谢感谢。对，慢慢磨合。前两天的话，我们来的几个妹妹的话，刚刚磨好，刚刚玩的还大活都没上，然后他们又有时间先回去上。但是他们返场的一返场之时，就是我们上猛活的时候。今天看妹妹干活，挺好。福建哪个呀？等到了之后，我们就知道了，一切等到。谢谢冷哥，谢谢白白兄弟，谢谢兄弟的支持，感谢感谢。两个对三个妈连起来，连着。对，没有没有。等来了再说，今天过来说，哎，等到了再说。潘哥，欢迎潘哥，感谢感谢，又是新的一天，大家不知道今天一天下来都钱挣到手了没有？那个挣到了，这个小弟飞一点，来。五个小姐姐了，是的，是的，你看，一个美女啊，青春靓丽，美少女，他们自己在商量怎么装怎么装，好玩，小子牛逼，我牛不牛逼取决于来自于直播间的兄弟们，牛不牛逼取决于兄弟们，兄弟们支持我，我就牛逼，不支持我就不牛逼，兄弟们啊，看嘛。谢谢北大大大大大十个大，看一下，一个大两个大三个大四个大五个大六个大，北六大大哥的小画家，谢谢支持，谢谢您的小画家，感谢北大大哥的支持，谢谢北大，感谢感谢。我他秒的，开心办的话，你到下班以后再给。这就是任英哥，任英哥的话，昨天晚上忙得比较晚，然后商量环节什么的，把后期的节目拍出来，包括现在对接，发现一些东西的话需要对接，搞得比较晚，所以来了开播就晚一点，大家多多担待一下，多多担待一下。我们评估分析应该上什么样的内容比较合理，时而平淡，时而猛，好，专业。正好正好下班可以看直播，欢迎大家到来，欢迎你们。我今天日结工资刚拿到，你就开始割了呀？开始了割，用户林子五大哥。不知道今天割的话收到多少工资，我不知道能不能给兄弟我分上一张饭卡。谢谢女皮包，感谢一五七九层楼，谢谢您的女皮包，感谢。我帮你树拉一下，我下了吧，我下了，拜拜了，个拜，拜拜了。拜拜，谢谢。